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清，欢迎收看今日新历2月26日公视台下晡新闻。咱赶紧来关心上要紧的几项新闻事件。大甲妈廖景3月19起价，镇南宫的董事长颜清标讲，今年规模会缩小，伊嘛望卫生福利部要有明确的政策，互强庙对。因为十一岁有囡仔验出治病，做人父母的嘛真烦恼。但医师就讲，囡仔人和青少年治病几率无介悬，咱就安心。港都全国电竞锦标赛早起伫高雄市开幕，台南市政府这边是宣布讲，高雄马拉松应该10月才会办。观众朋友，下晡点半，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讲，今日佫新增加一个患者，就是第27个迄个乌里桑踮伫咧病院的看护人员，是今年30几岁负责人。另外因为中东的伊朗迄国疫情拖真紧，咱国已经宣布提悬伊朗旅游的警戒到第2级。咱来听疫情指挥中心陈时中指挥官上盖新的说明。是在27哈，按27，好，我们又衍生了按32。好，按27里面哈，当然里面除了家庭里面，好，大概就多了一位哈，他的一个看护。好，他的看护，好，在医院里面的看护，好，那第32案，好，那现在相关的疫调我们也在展开，好，那有关这个看护，哈，他的行踪可能会比较广泛一点，好，现在我们在调他一个相关的一个足迹，好，那做进一步的疫调。那这伊朗，我们因为他现在情况死亡的案例，哈，也一直在增加，虽然的个案数没那么多，哈，但是相对的属于相对的严重。好，所以我们也宣布，好，在伊朗我们升到第2级来。指挥中心嘛宣布讲，自即阵开始，民众敢若会当踮病院规定的时间内底去探病。一个大院的病人和2个人去探病，一个人做伴，尤其拢得要一一登记身份，了解近来出国旅游的详细，才通避免病院内感染。观众朋友，头拄蔡英文总统嘛宣布讲，会暂时停止5月总统就职的活动。5月20日，总统就职袂阁再举办大型的军众活动，一切拢配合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专业的意见来办理。咱过来讲，大甲妈绕境，按算3月19要起价，不过外界拢咧回讲人定，病情敢会阁较高摊。早起大家镇南宫的颜清标董事长是讲，绕境照办，规模会较缩小。不过伊嘛讲，卫生福利部才是防疫的专家，担着指出一条路，或者会强庙对咧行，唔才对。大批信众攻上大甲妈起价，一年一摆台中大甲妈绕境活动，今年会伫咧3月19举行。不过，即阵当时武汉肺炎防疫的时期，外界烦恼绕境活动会互防疫破功。大甲镇南宫董事长颜清标26透早宣布，绕境活动会缩小规模来办理。不过最后是毋是会如期举行，也是爱遵照中央的指示。疫情防疫管理，卫福部是专家。卫福部要做出专业的判断，让所有公庙有所遵从，不能任由网络带方向，制造不理性的谩骂，伤害大家的情感。就惊大批民众组织会互疫情更较严重，镇南宫取消1300道的起价宴，妈祖之光暗会也有祝寿大典等等的活动，也捐3000万予中央讲要强化防疫的工作。若有要我200年历史的白沙屯妈祖，定3月24要起价去婚林北港调天宫进香的活动，庙方表示会如期举行，不过沿路会安排消毒车替经过香客消毒，一路防疫到北港。我们的政府把这一次的疫情控制得非常好，所以说我们才比较没有后顾之忧啦。举办还是要办，除非说政府你有封城的打算，那我们当然要配合他的政策。3月小妈祖即阵因为防疫的作业，真侪公庙拢取消或者是延期进香相关的活动，表示一切遵照中央防疫的规范，建议信众该去庙的参拜，降低群聚感染的风险。记者王龙涛、阿明金电视台中台北报道。因为昨立法院才通过纾困条例第7条，就写讲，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会当决定大型的活动敢着取消。不过，日军的立委是讲，唔通卡袂到，特别叮当着这条。那军这边是讲，中央确实就要定出一致的标准，才通互民间来照办。
武汉肺炎疫情继续咧拖，大家嘛社警还是决定照常办理。那一种民定经济办理，嘛配合。不过29才通过纾困特别条例，第7条指出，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因为防治控制疫情需要，会当实施必要的应变处置命令，或者是措施。也就是讲，疫情期间，互指挥中心优先的指挥权，决定是不是取消大型的活动。可能指挥中心也必须要给予建议啦。但是我认为特别条例的第7条，紧急的应变跟措施权不要轻易动用，现在还是以建议为优先。我相信各级政府不用到指挥中心，应该都会建议说他们要考虑暂缓了。不过，民进党立委陈文平无建议随动用第7条，建议表方各在考虑，无继续办恐惊有证据。国民党团总调林维洲认为中央指示应该明确，赶紧定出统一标准。我觉得越明确越好哈。到底可以不可以办？因为现在老百姓都在看防疫指挥中心的一些建议跟决定。如果这个防疫指挥中心没有表示特别的意见，那就是意思就是说这个可以办嘛。中副总统赖清德24日面写发文，代表方爱好好评估，也就是考虑分2阶段进行，但疫情结束了后，由表方请示马祖，另外选地址举办。台湾公共卫生协会嘛发出声明呼吁，政府甲民间单位应该考虑疫情，自发停办大型活动，避免大规模的群组感染事件在台湾发生。大家嘛社警敢要继续办嘛考验新实施的纾困特别条例。记者综合报道。昨昏高中以下学校开学，疫情指挥中心阁共即天发布讲，新增加一个病例是11岁的幼囡仔，唔只系真侪做人爸母的，听到是真烦恼。但小儿科医师就讲，学者早就有研究，囡仔人和青少年免疫力的反应和成年人无啥共，致病几率无介悬，就算有影去画着镜头嘛拢真轻，咱这家长就要较安心咧。国内武汉肺炎的案例又搁增加一个，佫是一个敢若11岁查甫囡仔，好佳在伊采检的时阵还未开学，啊毋过伊捌去过补习班上课，引发真侪家庭烦恼。国内感染科医生表示，对真侪研究发现，儿童甲青少年感染新型冠状病毒机会其实真低，就算用传染，症状嘛真轻。可能儿童的免疫反应跟成年人不太一样，因为你疾病的严重程度呢，一部分是决定于病毒感染，一部分是决定于你的免疫反应。免疫反应不恰当或者过强的话呢，疾病就会严重。那儿童的免疫反应可能是没那么过当。医生表示，新型冠状病毒甲流感病毒较相共。对人体免疫失调，亲像慢性病、沙管，或者是红斑性狼疮等主体免疫疾病患者，较会用传染。一般健康的大人较袂用感染。另外，有研究发现，新型冠状病毒伫人体代谢时间比 SARS 较久，复原的时间嘛比 SARS 较长。它的病毒会排泄蛮久的时间，可能要排2-3个礼拜，甚至更久啊。那这样子呢，就会使得它的传染期会拉长，啊，能够出院的时间就变晚。根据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统计，目前国内武汉肺炎确诊数量有31例，有1人死亡。针对北部这件白囝家庭群组感染的接触者，已经掌握580个人，隆重采检144个人，其中122个人是阴性，其他各地检验。记者综合报道。昨昏诊断确定，迄个11岁幼囡仔人是住伫咧新北市，因为进前以后去补习班上课。但校友市长就下令，市内大小间的补习班和安亲班防疫的工作，拢都要做好周知。若无到通风的所在，像讲教室内底喙暗就要挂发条。今日开始也14架去稽查，但若项项拢无照办，上严重者补习班的牌照是会撤销。开学啊，学生啊伫学校上课，补习班业者把握好天气，开窗啊通风，穿倒面，穿点喙暗，阁有200多个。假使讲囡仔入班的时阵袂记咧挂，佫会当摕出来使用。新北市长校友谊佫一遍强调，台北市的补习班甲安亲班拢是密闭空间，师生拢爱挂喙暗。不然，抱歉，我会纠正，然后视状况严重的话，我会停止招生。好，这个我们毫无妥协的余地。看前一个行动做无共款的处分，相当的会撤销立案，完全无让步的空间。台北市保教特进会理事长陈春香讲，大家拢愿意配合政策，嘛拍拼咧防疫，但是市府这个法则，予业者真大压力。有的孩子，像尤其国高中以上的孩子，他们的自主性又更强。
绝对不是说老师你讲了，我一定会照着做。那如果说这样的一个罚则马上就罚业者的话，我是觉得对业者的压力会很大。其实我们台北市补教协会在1月30号就发这个 email 给所有的补习班，要求员工、老师及学生全程戴口罩。当然，这也引起很多家长的不满。但是呢，讲句真话，补习班的公权力何在？陈春香讲，第31个确诊个案是住伫新北11岁学生囡仔，因为休关的时阵捌去补习班，互部分的家长是真不安。目前还未传出大规模的退课，已经有同业的安亲班接到家长表示，暂时无爱互囡仔过去上课。疫情冲击到各行各业，希望市府重新思考，唔通提出遮重的罚则。记者综合报道。前几日咱有报讲，疫情指挥中心要求医护人员若无申请到阴准，袂当出国。但初步的管理方针也公布了，就是所有大小经病院的医师、护理师这人员，拢得爱照这站约束行。啊，毋过行政人员甲诊所医护人员是毋免包含在内。啊，若肯配合，个人煞有啥物去损失到的，会照昨立法院通过的纾困特别条例来甲因补偿。武汉肺炎疫情继续在全球拓开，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25号各级病院代表共同讨论，达到防疫期间初步管理共识。所有病院医师人员，包括医师、护理师有证照职员，拢爱遵守出国限制。行政人员甲诊所人员无伫这限制内底。第一个呢是经过指挥中心发布为第3级的旅游警示地区，是禁止前往的。那么除有特例，那么必须经过卫福部的同意之后，那么才可以前往。那么第2种呢，是属于第1级跟第2级的旅游警示地区的，那么原则上也是暂缓前往。好，那么除非经所属医院同意，那么才可以前往。中港澳甲南韩目前拢是第3级旅游警示，也就是除非经由卫福部同意，啊若无禁止去。第1、2级包括日本、泰国、新加坡、意大利甲伊朗，只要经过病院同意才能去。回国了后，医院爱按照指挥中心对这地区的规定，居家检疫或者是自助健康检查14天。如果因为配合这样的这个出国管理规定所造成的损失，那么我们会依照特别条例或者是相关的规定给予补偿。因为遵守规定所造成财物损失者，会依照严重特殊性肺炎防治甲纾困振兴特别条例，用单期申请。目前这措施暂定实施到6月30。这礼拜4也会邀集医师人员代表甲相关工会代表讨论，才会正式公告。记者综合报道。因为这回病情咧团已经去算到各行各业的经营，但嘉南市早起就公布讲，若是市府公产的厝卡，新历3月到4月租金拢要减30%。啊，搁有就是今年嘉南冬画艺术节这款大型活动也要先取消。另外，新北市的侯友宜市长嘛讲，要详细研究看，咧走万里金山甲石门的万金石马拉松，敢是也要停止办理。伫新北市提出纾困方案了后，嘉南市早起嘛公布因应疫情的观光、民生，也有产业等配套措施，包括持有房地租金优惠，3月甲4月2个月租金每1个月会当减30%，有1570间以上的店面会当受惠，也有地方税延期、企业融资纾困、甲振兴商机等相关方案，也有学生的午餐费退费，竟然救助金上悬1万块，会当讲甲新北市差不多。敢若有减租30%，比新北市的20%更加悬。那这个2个月减租30%，基本上是我们可以负担的，所以我们尽量的来给予支持。有算过这样子大概会减收多少？大概是194万左右。目前大台北地区到嘉南市是零确诊，为了严防武汉肺炎的疫情，市长林右昌已经宣布取消大型活动，等甲疫情稳定，才去办理。不过大家嘛了解活动甲要继续，外界议论纷纷。新北市长侯友宜建议，这时阵无适合办，连新北市的万金石马拉松，侯友宜嘛认为，佫需要评估。到底要不要办？我们还在做详细的评估，技术还要做一个研究，我们再来对外来做宣布。所以有一些大型的活动，尤其户外的，不是一句话说不办就不办，你要看整个情形来做好应应的准备。那大甲妈持续照办，会不会成为容易的破口？可能
能是因为避免对疫情的发言佮引发争议，台北市长郭木铁态度真低调，出席活动面对媒体询问拢无愿意加做回应。连台北市联合病院和平妇幼院区敢是要清空变做应变的病院，伊嘛无愿意证实。记者综合报道。当亚洲这边，中国以外就是日本甲南韩这回病情拖了上届一家。早起南韩验出致病患者又搁加169个，甚至这内底搁有一个是美国派去驻在南韩的军人。病情拖了上届严重的大邱市这搭，连市政府内底都有一个职员致病。当市府的大楼嘛，就要关起来消毒。几200个公务人员只有是换踮厝内办公室。庆祝5月外头，南韩总统文在寅到大区医疗中心视察防疫工作，佮向医护人员说多谢。코로나19 전담병원으로 이렇게 최일선에서 이렇게 방역 역할을 해준 것에 대해서 아주 감사드립니다. 그리고 또 많은 의료인들이 이렇게 자원해서 우리 감염병을 막아나는 그 일에 함께 해주셔서 다시 한번 깊은 감사 말씀을 드립니다. 南韩早起宣布，感谢武汉肺炎的病人又搁增加169个人，和患者累积到1100多人。第25号出现了头一个外国人蒙过一个查甫人死亡。因为新增加的160多名病人内底，其中130多人是伫东灾区大区市，而大区市的市府职员伫25号确定感染，和大区市宣布关闭市政府大楼进行消毒，数百名的市府职员必须要伫厝工课。 지금부터 일주일이 코로나19 확산 저지를 위한 중대한 시점입니다. 우리 시는 이에 맞추어 발병경이 가장 많이 노출되었던 신천지 교인에 대해 집중적으로 검사하여 확진자는 병원 격리, 음성이거나 증세가 없는 사람은 자가격리에서 집중 모니터하도록 하겠습니다. 观众朋友，目前全世界诊断确定得着武汉肺炎的病例已经超过8万人。咱嘛来看上届新统计人数，中国迄边确定的病例有78065个，死亡的人数是2715个。咱台湾的疫情指挥中心下晡打宣布讲，佫增加一个确诊的患者，国内目前是32个病例，香港是85个病例。日本方面宣召公主号游览船顶有691个病例，日本国内是171个病例。韩国的疫情嘛愈来愈严重，目前已经有1146个人诊断确定致病。中东的伊朗迄国目前增加到95个病例。 东南亚的新加坡是90个病例，泰国40个，马来西亚是22个病例。欧美国家是意大利，即阵的疫情上界严重，已经有322个病例。美国嘛增加到57个，英国是13个病例。昨昏欧洲的瑞士、Austria、Croatia 这几国，佮有非洲北边的 Algeria 拢验出头一个致病患者。但全世界已经有39国有人去诊断到致这款症。 意大利昨佫新增加100个患者，目前有322个病例，11个人死亡。伊朗昨嘛佫新增加34个病例，就连徛伫咧第一线抵挡疫情的卫生部副部长嘛去挖着病。 می‌خواستم به اطلاعتون برسونم که منم کرونایی شدم. 对镜头讲话是伊朗卫生部副部长哈里吉，武汉肺炎疫情伫伊朗拖了真紧，伫防疫前线哈里吉嘛向传染，伊伫当地24发烧，检测2摆结果拢是阳性，目前自主隔离。哈里吉较正前则对媒体发表简报，8会议员讲，疫情在东灾区科姆市已经有50人死亡的代志。ظرف چند هفته آینده در مقابله با این ویروس پیروز خواهیم شد. مطمئن باشید که ما کرونا رو شکست میدیم. مطمئن باشید از ته قلب اینو میگم. مراقب خودتون باشید. 先哈里吉出来讲话，按过伊朗20个，如果增加34例，拢总的确诊病例已经有95例，死亡人数是16个人。伊朗卫生部警告，疫情可能会拖到全国。 欧洲疫情上严重的意大利，25个增加100例，一天新增加的数量高达45%，拢总病例有322例，死亡人数是11个人。疫情佫由北部拖到南部，佛罗伦斯、西西里岛拢出现确诊的病例。意大利25个赶紧甲欧洲各国讨论对策。E cioè tenere aperti i confini, chiudere i confini sarebbe una misura disappropriata, sproporzionata e sbagliata, quindi questo è l'impegno di tutti i paesi che confinano con l'Italia. 不过，伫各国达成共识，未对意大利将边界关起时阵，西班牙一间饭店因为一个意大利的人客确诊，25开始暂时关起来。同一天，西班牙嘛出现第一件本土的病例。
患者是一个去过意大利的荷兰人。目前全国拢总的确诊人数是7个人。奥地利、克罗埃西亚、瑞士嘛伫25出现头一件病例。einen 70-jährigen Mann, wohnhaft im Tessin. Hat sich am 15. Februar in der Nähe von Mailand an einer Versammlung aufgehalten. 北非国家阿尔及利亚25嘛通报第一例。目前武汉肺炎疫情已经拖到全球39个国家，已经有57人确诊的美国才警告，国内早晚会出现社区传播，已经开始对患者进行瑞德西韦药物头一摆临床试验。目前无病例的加州旧金山，这是伫25宣布进入紧急状况，准备应对这场防疫大战。记者综合报道。咱嘛和观众朋友来关心几条国家政策的新闻。去年年尾，台中火力发电厂去互台中市政府罚金，搁废止2台乡青土团的发电机组操作的许可证。昨行政院环保署宣布讲，台中市政府认定的标准有错误，裁判的听书也有违法，迄几项处分隆重撤销。台中市这边是讲，若接到公司，就会继续提出行政诉讼，要和环保署继续赌落去。去年12月间，台中市政府认定台中火力发电厂成每年使用量连续3届机早拢超过许可证的核定量，3届拢以违反空污法来告发，而且废止2台烧煤机组的操作许可证。不过环保署认为台中市政府的认定标准错误，定数嘛违法。25号撤销对中火的相关裁罚。我们曾经也发文给台中市环保局，请他们去更正这个处分。所以但是台中市环保局并没有去做后续的一个更正他违法处分的这一个事情，因此我们才依照行政程序法117的这样的一个规定而去做整个一个撤销。环保署表示，根据调查，中火被裁罚的3届使用煤拢无超过标准，如果执意要开发，后续会产生无必要的国家赔偿诉讼案件。对于环保署撤销中火裁罚，台中市政府认为，环保署刚才听信中火真情，而且已经侵害地方的主地权。我们觉得比较遗憾的是其实就像法院审理，法官都要看到所有的卷证资料，而这一次环保署并没有向台中市政府环保局调卷，也就是他其实并没有看到环保局对中火做行政处分的所有的证据资料，所有的内容他都没有，他环保署只有听信中火的一面陈情支持。台中市政府表示，以行政定书法第117条规定，若是撤销对公益有重大危害者，袂使撤销。环保署撤销裁罚了后，中火将会使10台机组火力全开，对中部的空污影响真大。而且环保署若是要撤销行政处分，嘛应该报请行政院来撤销，唔是由环保署家己来撤销。台中市府后续会提出行政诉讼。记者台中台北综合报道。今日早起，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发表因头尾整理党外转型正义的网络资料库。内容调查出军事审判政治犯的过程中间，插手上界深的就是蒋介石总统。伊有3摆将法院的判决书退回，就是硬度要判人死刑。另外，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嘛发觉讲，有超过3000个受到政治判决的对象，拢有捌去申请到补偿甲赔偿金。经伫咧228进前，促转会正式发表用年外时间做的台湾转型正义资料库，点出威权统治时代政府透过军事审判，甲牵涉到政治案件受害人入罪的过程。其中佫调查前总统蒋介石经手的军政案件有3195人，捌3度驳回判决，干那为着要判人死刑。各级的官员嘛有权决定刑度。统中会事件愈见兴，就捌予台湾警备总部对15年的有期徒刑加重判甲无期徒刑。我判决从15年转成无期徒刑，但是大家注意，我们那个案头当时已经发封好，被刑求逼供的结果发封了就送到狱里，而蒋介石还要求要判死刑。台湾转型正义资料库会当了解威权统治时代政治受害者的整体图形，敢有偌侪人受害？促转会统计，伫咧受裁判者的升级方面，台湾省甲外省的受害者是5500多人，甲4300多人，本省的比例是55%，外省是45%。外省的受害情形无比本省较少，即寡拢会开放线顶查询，甲严时代各级的加害者嘛拢会如实公开。
这个资料库呢，它是阶段性的成果，所以它当然有一些限制，譬如说受裁判人的人数，我们会在持续的建制跟增加。资料虽然有了，也容易看到了，可是要用什么态度看？应该要向一切的证据开放，向一切的可能性开放，不要有先入为主，然后就不必看资料。促转会是用国家人权博物馆、大用7000外币戒严时代不当叛乱、甲匪谍审判案件补偿基金会内底政治受害者的补偿资料做基础，佮用档案局所典藏的政治档案进行资料整合甲编码。促转会会对政治档案来比对，发现有超过3000名政治案件受害裁判者无领过补偿甲赔偿，未来资料嘛继续补充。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解决做农是真欠工的问题，去年劳动部有开始试办，予饲鲢鱼的业者，甲一寡较了解到咱的农事，会当引进外国劳工来斗做。昨因阁新通过要增加160个这款农业移民工，阁连种兰花甲种香菇类的这几门嘛会当去申请。连带进前通过800名，上紧者下半冬，就会当开放2400个外国劳工入来台湾，甲农民斗出力咯。无论是伫咧种作时阵，也是风台来时阵，总是看到农民真无闲。不过，台湾的农业因为少子化甲劳动力人口无够的状况，出现欠工的问题已经真久啊。根据农委会107年度的欠工调查，上个欠工7000外人次。也有12万人次的临时性欠工，因此劳动部伫咧去年开放年鱼饲养业加外点农务服务计划，今年搁再增加农业移工的名额。对于兰花栽培、菌菇、蔬菜这些业别，大概有4个业别，增加1600位，那总共是2400位。农业大县市会需求会比较高一点，但800位的话，目前是陆陆续续正在进用当中。根据去年所通过试办方案。开放年鱼饲养业，一个外点农务员业总共800位，外点农务的400个名额已经核定好势。年鱼饲养业依然伫咧进行中。跨国劳动力政策协调咨询小组同意，搁再增加1600个员额，并且扩大纳花加食用菇类的类别。但发债停事完毕了，预计上紧伫咧后半年实施。农业的雇主来跟我哇哇叫说没有工人了，然后我就补给你一批廉价劳动力。这种残补式的到底有没有利于台湾的整体社会的发展？现在少子化所以叫缺工。可是你去看看多少人在失业，如果你的交通条件能够改善，生活便利度能够提高，都可以被讨论的话，今天还会所谓缺工吗？劳工团体讲，台湾农业欠工是长期的问题，若是一欠工就引进移工来补。所无考虑到薪水甲劳动条件的保障、环境甲生活技能这寡项目，那呢就无法度自根本上解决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美国的股票市场嘛，去互武汉肺炎牵连着，连续2日拢跌真忝。咱台湾的股市早起开盘嘛袂动静，盘中有一站跌超过100点。8大类的股票内底，敢若因为民众即阵较无出门，踮伫咧厝内用网络买物仔，带动造纸类的股票有咧起尔。剩的拢嘛加减有落着，买手收盘是跌140点，收缩伫咧11430点正。武汉肺炎疫情互全球拢真紧张，美国股市3大指数继续跌，道琼29收盘，各跌879点，连续2天跌超过3%，嘛影响日本、韩国股市。20日开盘跌1%，台股嘛挡袂牢，加权指数已跌71.63点，开出了后8大落超过100点，目前各地震动起起落落。观察到今天开低之后，其实股价都有慢慢的往上弹升的一个情况。好像台积电基本面其实是相当不错，跌下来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些外资也愿意低档来做承接，才造成股价呈现一个开低走高的局面。虽然盘中有跌较少，按个大型宽达股、苹果、概念股的3王，早盘拢是跌。包括台积电、大立光、甲鸿海拢跌超过1.5%。按武汉肺炎带动人酒店厝的经济，嘛有早上用量增加。包括永丰余、晋龙、台早等造纸类股，拢是红起起，起的幅度在4%到8%。8大类股除了造纸类股，其他各类股拢是跌。目前是，我是觉得目前还没有到失序的状况。现在的跌幅是目前来讲是跌幅是大概0.79嘛，哈，比起欧美跌幅相对来讲比较小，也比日韩都要小。
除了全球各地受到武汉肺炎的疫情影响，市场嘛烦恼原油需求会减少，和原油期货价格24是暴落4%。中油表示，目前供应需求的情况也未确定，暂时搁无多暗算国际原油价格到底是起也是败的方向。不过，一般预测原油价格应该是伫每一桶53到63块美金之间。记者综合报道。看起来各行各业拢有去牵连到，不过这站华联有报纸咧牵讲2月28休假这几日，有个大饭店房间已经互人注文到9成去了。这间表示讲观光游览开始有搁咧返烧了啊！但在华联的旅游业者是讲，你像真侪私人经营的民宿，根本就无人去订房间。啊，搁再讲嘛，敢若2月28休困日，大房间的比例较悬尔，剩的时阵大家拢真歹，啊，希望政府会当出手斗3工。为着省游客来花莲佚佗，真侪饭店拢杀出优惠，希望游客2礼拜会当来花莲观光。像美伦饭店、佮好营饭店2礼拜的订房率拢有高升。因为苏花改了通车，那导致交通有变得比较便利，蛮多自驾客都是来花莲这边，有意图想要躲避疫情的这个感觉。不过规模较小的民宿订房率本来就无悬，并共有7成业者向民宿协会表示，根本无人订房。看到报纸写讲花莲有9成的订房率，因是真无感觉。我们当新闻出来之后，发现所有的业者在讲说，其实我们都没有这种状况，但是报道这样子，是不是会把整个的视听去影响到？会觉得说哦，花莲目前很好啊，什么的民宿很好啊。根据旅宿业的调查，2礼拜连假只有大饭店，佮有几间的民宿生意是袂歹。不过因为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大家的生意拢真歹，需要政府来斗3工。目前已经向花莲立委布困去申请。营业税本身你收多少缴多少，这是一定的。但是房屋税、地价税这个是没有收人家缴出去的，所以在这个方面能够有所帮助的话，会对我们会减轻很大的压力。业者强调讲，以美伦饭店来讲，地价税已经上100万，加税会当减少，业者伫成本顶面会当有空间来寻求。另外，2礼拜连假也是有部分的旅客退订。2月29，佮有3月7日的订房状况是只有6成尔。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今年的港都杯全国电竞锦标赛，按早起一直到3月7日，踮伫咧高雄市的国家体育馆举办，按算有超过4,000的选手会去到位。但主办单位是讲，因为先通知中国香港和澳门，佮有日本佮韩国的选手唔通过来参加。啊，高雄市政府嘛讲，因为港都杯主要是办伫咧户外，中央政府嘛无表示要建议停办，因才会决定照常举行。选手到登陆区，每一人拢爱量体温、挂嘴暗，佮用酒精洗手。20日开始的港都杯全国电竞锦标赛做好防疫准备，因为这场比赛会有4000外的选手参加。原本早起要举办的开播，嘛为着避免选手近距离接触，加顺赛场一练。我们这一个活动全部是在室外，我们有一个高雄天气那么的好，那么的晴朗，甚至说很热，那么国体场通风的效果是非常好的。港都杯电竞锦标赛是国内指标性的大型比赛，甲选手的升学、选国手、甲全中运参赛依据有关系。今年嘛，拢会有国外的选手来台湾，不过今年主办单位已经负责中港澳、甲日本、韩国的30外选手参加。我们有放弃之前的1、2场比赛，就是为了比这一场比赛。他如果取消了，那他们之前几个月的练习都白费了，但很可惜。我练田径练3年，还没遇过这一次。严格防疫规矩，互选手感觉真好奇。不过到底公司的大型户外活动，敢会比较适来限制人数？除非中央有特殊的针对大型的户外的赛事或者是活动有相关的建议或措施的话，那么地方都会配合办理。不过目前为止呢，我们没有收到中央有这样子的提醒。市府表示，目前中央对户外大型活动还未定出停办的标准或者是建议，不过照常举办的活动和比赛绝对会严格防疫。记者综合报道。虽然是隔壁厝边，不过礼数甲步数嘛是一人一款。今年台南市走21公里通的古都国际半抓的马拉松比赛，本地是按算3月7日要举办。网络顶头打到真侪人去黄伟特市长的 Facebook 写字留话，建议讲爱停办，若无就是延期。台南市政府过道遐嘛宣布讲，顺正人的好意，决定古都半抓的国际马拉松要延到10月才个举办。
工作人员当咧无用布置会场，因为2020年台南古都国际马拉松伫3月初1就要直接举办。面对来势真凶狂的疫情，虽然台南市政府讲已经做好防疫的准备，不过也受真侪网友真烦恼，所以就去台南市长黄伟哲的人面前建议爱停办。我觉得可能会有反弹吧，因为有那个病情的关系啊，觉得不要下好。一开始是为了配合主办单位的做法，那随着现在疫情不断的加温，国际上的新闻也不断，所以其实现在有一点害怕那种群聚在一起的那种感觉。很多健康的人才会来参加路跑活动，基本上有生病的人应该是不会来。受到疫情的影响，差不多有3成报名的人取消参赛。目前估计参加的人数也有14000多人，而且市政府嘛已经拒绝为中国、香港、澳门、日本甲新加坡入境的选手参加。不过面对大型的群聚活动，民众也是真烦恼。我们不希望在这个时候会造成防疫人员更多的工作负担跟压力，所以说我们还会再考量这个审慎的考量其他各项因素以及防疫的需求，来做最后的决定。最近举办大型的活动，拢受到外界的关心。台南市长黄伟哲讲，马拉松的形式甲其他的活动无同，敢若有要出发进前参加的人会徛做伙。台南市政府过道遐嘛宣布讲，顺正人的好意，决定古都半座的马拉松要延到10月才举办。记者综合报道。顶日啊，卫生福利部食品药物管理署经过试验，有发觉讲，若是布的喙罨包装顶头有表明讲会当防止空气污染，也是抵挡 PM2.5这款细粒营养粒的效果者，有诶确实就会当砸人讲话咧喷的烂手，效果含医疗用的喙罨嘛是要挖。啊，毋过食品药物管理署嘛提醒讲，咱若有出入病院，也是着爱挂医疗用的喙罨哦。药局头前排甲长路路，拢是为着排队买医疗用的喙罨。疫情延烧全台拢欠喙罨，毋过其实除了选择医疗用的喙罨以外，卫福部食药署抽验市面上44件有不织布活性炭功能，或者是防 PM2.5效果的喙罨进行检测，发现其中有15件布的喙罨细菌防护效果高达8成以上。它如果有宣称它可以防 PM2.5，或是有防螨的效果、防空污，或者是它的中间呢有一些过滤层的效果的话，它就会有一些细菌过滤的效果。食药署表示，挂喙罨主要是要挡喙烂手的传染，所以伫人群较侪环境或者是侪大众交通运输，挂布的喙罨也同款有效果。所以还佫用重复清洗使用。啊，毋过最近真侪民众会家己做布的喙罨，或者是做喙罨的套啊。啊，毋过材质来源无清楚，无法度确定是毋是有同款的效果。因为每种布有它自己的一些性质在啦。那民众他所用的布口罩的材质到底是什么？其实我也不知道，所以我没有办法回答说民众使用的这个是不是有效果这样。另外检测的15件有细菌防护效果的布的喙罨，食药署无公布厂商，因为市面上卖一般的布的喙罨800款，并无亲像医疗用的喙罨有相关检测规范，而且医法未当讲是有过滤细菌的效果。厂商确实讲是防空污，或者是活性炭功能，其实消费者也无法度分辨。疾管署是建议民众伫医疗院所依然爱挂医疗用的喙罨。记者综合报道。因为考虑到台湾渐渐进入高龄化的社会，老辈的时代是愈来愈侪。家己是政府推动训练较侪回志工这项工作，已经办到第2档。啊，今年为着要鼓励这些老大人接受无同款的运动，佮特别增加健身房内底才有地看的有绳啊、吊管的训练，有影是真系心情。然后慢慢的往下蹲就好，往下蹲。配合教练的指示。中部使用器材来进行核心运动，这种新的运动体验和上课的高龄志工拢感觉真新鲜。这个是第一次，我长那么大是第一次碰到这种东西，就感觉很神奇哈，也感觉不错呢。而我做起来的话哈，也感觉蛮轻松的，还好啦。因为全台高龄化的趋势，嘉义市为着要照顾在地长辈。市政府推动高龄志工的培训，唔但提供运动、营养、原理等各种课程，嘛，互家庭照顾者有一个会出来甲大家互动的机会。来了这里可以认识一些那个同样是照顾者，然后他也可以体会到我的心境，然后以他们的经验多少就会告诉我，
碰到的问题如何去处理。除了运动，然后营养，还有这个照顾家人的这个饮食质地的这个调整，以及失能、失智相关的这个议题，以及这个社区志工在需要做关怀、做家庭访视这方面的能力，我们都有特别做加强。这个志工上完培训课程了后，会配合社区的长照据点，成为政治教师。卫生所表示，高龄志工的培训今年已经是第2年来举办，参与的理解人数嘛还伫咧增加，相信会因为嘉义市的长照服务带来更较完整的协助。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咱来讲到板豆，就知影讲这是台湾传统的料理。当有一阵少年的总铺师唔甘讲板豆这款文化失落去，特别举办一场活动，名叫野台戏野台戏。因也联络各地头真在情的都市，含专门咧教菜色肉品的菜商来斗支持，变出一出的好料理。永暗青春，咱来帮这个节目特别招观众朋友，咱做伙来享受这款好气味。几项在地食材加上创意，就成做一出手路菜。南投的都市阿元，因为对台湾料理真有热情，所以串联台湾各地少年都市，举办一场用台湾食材结合创意的餐会，展现出无同款的板豆文化。为着台湾的食材啦、文化啦，甲阮遮的职人的前景，大家做热血的收听，然后甲上好的展出来，互大家知安尼。野台戏餐会上较重要的精神就是合作，每一个都市为暗坎卖创布，甲台湾食材的特色，亲像变魔术同款，变做米其林星级的料理。在长期带伫法国有名的美食评论家，拢互因感动，专工倒来国内支持因的理念。厨师餐饮是一块文化的工作，重点是你有法度和遐在地食材甲人的才华展现出来的。好的农夫，好的做产人，因为想要用心，然后把因的产品、因的作物生产出来，卖互阮。阮靠这个条件，把菜做好，卖互消费者。交传统的板豆设计做国际级的餐会，过程需要真侪人力、物力甲时间，甚至爱牺牲做生意、赚钱的机会。也毋过野台戏一办已经是3档，传承板豆毋那只是靠比手咯，是教教人因的理念甲创意合作伙，烹出好食佮好看的菜色。记者陈怡真、易英忠采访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讲板豆，说板豆，我相信讲真侪观众朋友若讲到板豆，一定拢会想到迄条三匹英台内底安东高买菜。这本来歌戏内底一站头，毋过经过名作词家叶俊麟含刘福助这位民谣的歌王互相研究，所写做安东高买菜这条流行歌大事件。毋过因为这条歌大迄度，刘福助嘛招叶俊麟老师继续研究哦，继续研究第2波。或者安东哥拌韭菜，保证今日有哪种歌词，捡几句啊出来，和观众朋友咱做伙来听，嘛做伙来评一下讲台湾板豆传统的料理内底有啥物出头？见面歌词讲安东啊心内阁有主意，头出料理炖鱼翅，看日头也未落山去，菜头菜骹下落去滚，滚互伊烂糊糊，无喙齿嘛毋免剥，刷落去拌煎咯，金煎饼红尾虾。卜肉菜丸红烧鸡，安东糕仔螺罐头规大堆，拢总甲摕起来开。你都听到讲金煎饼，听到红尾虾，听到卜肉菜丸红烧鸡。实在讲，这个歌词吼，原来惊人写，因为刘福助老师伊亲身捌甲我讲过，讲伊深开始出社会，跟苦少伫咧学唱歌，尾啊有伫咧台语电影的幕后。唱真侪主题歌，迄拢幕后代唱，本人拢还未大出名咧。就是一再研究，搁再研究，甲五粮唱片体出版这块安东哥买菜，伊才大轰动。毋则会讲，伊对安东哥这条歌特别有感情。到即马民谣歌王刘福助咧登台嘛，定咧唱这条。毋则叶俊麟老师互相搁甲伊研究，唱一个第2波或者安东哥拌韭菜，讲真侪真正台湾传统的料理出来。过来，咱过来听歌词。歌词内底讲，人客要请爱水开，毋通来闹开。韭菜拌到黄昏后，看人客也未打骹到，安东心头阁乱吵吵，人客也未来阮兜。
先想拢无，踮在灶骹忍拢饿。忽然听一声，心头阁着一惊，原来人客兄来到遮。喂，二手的咱爱拼，唔通惊，爱拼名声。安东高啊路，四色冷盘放出去请，刷落去爱用饼，风鸡汤头阁试咸正，刷落去水鸡来牵羹，猪肚滚莲子，鲜鱼炒姜丝，五柳鸡红烧鱼，最后一碗阁万请时，甜汤放出去。实在讲，毋是敢若办到啦，各行各业拢共款。真正讲兄弟朋友中间爱互相勉励，家己兄弟咱爱拼。唔通惊，爱拼名声。啊，只要讲你若认真拼，相信天地对咱有公平、有保守，一定互咱行出家己的一条路。咱过来讲，公元1914年开始通车的高宾溪的旧铁桥，是当时亚洲第一长的铁桥，目前是国家锁定的古迹。今年屏东县政府特别将铁桥四边的环境绿化，设作铁路文化公园，啊，佮专工保存故桥人所住的房舍。这啊，就是要民众了解讲，英国若当着战争，迄当阵的故桥人嘛是拼性命，无要互敌人的兵马撩过高宾溪。屏东县高宾溪旧铁桥最近在附近的环境变甲真清幽。屏东县政府向中央申请经费，甲旧铁桥附近的铁路环境重新改造，规划做铁道文化公园，也特别甲手桥人大的厝保留落来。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现在后面这一栋房子哈，其实是以前我们手桥人他自己所建造起来的一个房子啊。因为我们这个下淡水溪铁桥变成古迹之后，没有在行驶之后，其实这边后续维护管理就没有那么的好，就变成以前是一个脏乱点啊。这一次我们就利用整个计划，把这边变成一个公园，把它打开变亮。这座伫1914年启用的下淡水溪旧铁桥，一般咱嘛叫伊高宾溪旧铁桥。伊伫1992年的时阵除役，即嘛是国定古迹。这座桥捌是连接高雄甲屏东的重要通道，较早阁有军事功能，因过有守桥人住伫遮负责巡视。当时因为那个日军，他也有要南进，他建造这个铁桥，主要是为了让我们的屏东的丰富的一个糖业还有军事用啊，这些手桥人。就变成说，除了有维护管理以外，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军事上的一个守护。对啊，如果说真的守不住了，他甚至必须要把整个桥炸掉。屏东县政府毋若改造附近趴远的眷村，保留较早铁道5分车等等，希望透过环境改造，佮有铁道文化网络的串联，重新改善下淡水溪铁桥周边铁路眷村环境，互这个100年古迹成做地方的新观光景点。记者综合报道。讲战争，咱就想到半线，就是这当阵的彰化。顶日啊，19日日本国小熊大学的学生千里迢迢来到彰化建国科技大学参加4礼拜交流甲学习。带团体来到位的日本老师嘛讲，因为因迄边武汉肺炎一直拖袂休，自本嘛真烦恼，袂当来到位。结果真是卡大台湾头，才感觉到咱台湾人也是好意宽泰，有影真热情。日本学生挂喙暗学做 online 书，用日语也用华语，大家拢通顺利沟通。台湾学生教因做台湾上出名的 online 书，大家嘛拢学甲真欢喜。我说现在大家应该都知道，凤梨酥要怎么做了吧？日本科马祖大学的学生，伫咧武汉肺炎拖到全世界的时，原来照原本的行程来台湾展开4礼拜的交流学习。老师讲，来到台湾了后，才感觉较放心。因为这个渐渐的蔓延，这个病情。所以我们很担心，但是建国的大学这个好意接受我们的访问。日本学生也讲，台湾人的热情，互因愈想要伫台湾好好学华语，感受台湾特殊的人文風情。やっぱり台湾は皆さんすごい私たちに優しくしてくれる人たちが多くて、中国とかそういう他の国とかよりも中国語とかを学ぶ環境が整ってるなと思ったので台湾に来ました。校方讲，为着方便双方的学生交流，嘛，互因住伫宿舍，除了上华语课，也有安排一寡特色课程，通好学习台湾文化。目的就是希望，互千里迢迢对日本来的师生，对台湾留下好的印象。校方也强调会加强防疫，互大家会当平安健康回去日本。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搁刷向南，咱来看台南市的将军区，才有一个外号，人讲这叫做红菜头的故乡。
但将军区的农会特别举办红菜头农业产业文化节，让市民亲身来体会烤红菜头的新鲜性，尤其通了解红菜头按点制到收成，买手阁变做好口味的料理，这款详细过程。一条一条拄烤出来的红菜头，逐条就青，佮红甲真水。为着推广在地农产品，台南将军区农会特别举办红菜头产业文化节，伫咧现场展示各种的农产品，也互人体验烤红菜头的趣味。好，囡仔去了解红萝卜是生伫顶面，还是生伫下骹？要安怎煎？煎偌久的时间？一般伫咧市面上，咱所看到的红菜头，差不多2条都有1条是为台南市将军区所出产的。当地红菜头的年产值就有8千万块，所以将军区也去互人叫做是红菜头的故乡。逐年伫咧9月底是播种的时间，若2月份的采收。虽然伫咧去年年底有落大雨，红菜头的收成量有减4成，不过农会也是真积极伫咧行销红菜头，要互大家认捌在地农产。咱迄个青年农民有伫遮咧卖青年农民所种的蔬菜，要安怎教咱消费者要安怎加工，还是要安怎煮咱即个红菜头的即个部分。将军区农会借这摆活动，互民众了解红菜头为播种、肥到料理的过程，互大家了解食农教育，也和土地感情连相活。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国际上要紧的消息。以极权的手腕统治埃及30冬的政治头人，就是伫咧公元2011年，因为阿拉伯之春这站民主运动才来落台，迄个前总统穆巴拉克，昨伫咧埃及的首都开罗来过往，今年是食到90日。埃及政府嘛宣布讲，会用隆重的军礼来甲伊收埋安葬。埃及的国营媒体第2个宣布前总统穆巴拉克过身的消息，伊伫今年1月动过手术，恢复情形无啥好。顶礼拜六转入去加护病房。埃及的总统府成立治丧委员会，会用隆重的军礼送这位空军轰炸机飞行员出身的前领导者。كان رئيس بجد قوي جدا ومخلي الشعب المصري ليه كيان بجد في كل الدول وليه ذكريات سيئة حاجات يعني بسببها يعني خصخصة الشركات بجد القطاع العام والمرض اللي انتشر بطريقة غير طبيعية في عهده والفساد الغير طبيعي اللي حصل فللأسف هو دي ذكريات فعلا هي اللي أثرت عليه. 穆巴拉克1973年第4遍中东战争的时阵出头。和迄当阵的总统沙达特正欣赏，提拔做副总统。1981年，沙达特和伊斯兰激进分子暗杀过身，尾后穆巴拉克就以为候选人的身份，伫补选摕到98%的选票，开始长达30年的替换统治，并且一直伫咧以色列甲巴勒斯坦和平进程扮演调解人的角色，真受西方国家的重视。也因为埃及正特殊的地理战略地位。穆巴拉克伫咧任内摕到几多10亿美金的军事援助，也毋过民间失业、散者抑个贪腐的问题真多，人民不满的情绪随着2011年阿拉伯之春民主运动爆发，有大规模的街头示威运动。穆巴拉克是经了18天才辞职下台，伫2个月了，伊被抓去关，有几多项罪名指控，亲像是下令镇杀杀害示威者。2012年，发现伊杀害239名示威者的罪名，判无期徒刑。伊2个后生也因为使用公款征收高级数，被判3年。因过去大部分的时间拢是保外就医，但加的时间无几天。2017年3月，穆巴拉克被释放返去厝的，健康状况一直正受媒体注意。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下晡天气会开始翻凉冷，东北部也着要特别注意，会落大阵雨。另外，咱嘛甲观众朋友报告，2月28日假天气会较稳定，下半部温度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地头详细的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20度到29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23度到29度。台南、高雄、屏东25度到31度。
宜兰、花莲、台东24度甲29度。金门马祖平湖14度甲27度。咱头拄有看到宜兰落雨比例有到50%咧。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多谢你。